这里是白鹿的小剧场。我说好久没有录小剧场，然后今天正好妆发齐全，给大家录一下。本来说想就是让他全程出镜的，但是好像拍不到。渲染一下今天拿到的失丧者这件 T 恤，感谢优酷，想要它很久了。然后今天去扫了两次楼，然后就是发现大家好像很想，没有很想听吧，我单方面觉得你们可能想听我唱 OST 啊。但我今天真的说了太多话，就是扫楼结束之后还录了很多采访之类的。那你现在就是嘴巴有点干，然后声音已经开始有点沙哑了，也不能浪费今天这个妆发，所以就浅唱一下啊。其实之前已经录了一遍了，跟着歌唱的，然后就发现跟着歌唱就是有点垃圾，所以现在就是每个我喜欢的歌就是浅唱两句哈，清唱娱乐，仅供娱乐。那我在唱进进名里面最喜欢的有，其实都挺喜欢的，但是最喜欢的有四首歌，谢要不然我们就这样一万年，黑月光，还有寻常歌，就一样来两句吧。先是谢哈，谢我可能只会唱副歌，一倍，拿个话筒，我要看一下词儿。其实日和月能并肩，光与暗能重叠，爱与恨模糊界限，最意难平的缘，最值得收敛。行了，过了，我还是跟着唱吧，不然显得我就是很干。我看啊，这词儿在哪儿呢 ？OK。要不然我们就这样一万年。把时间拨在说再见之前，用你浅笑的甜，我的泪之眼，做你的欢和我的亏欠。哦，我刚说少了五首，五首，还有一首玄鸟我也很喜欢，玄鸟就太难了，就不挑战了。黑月光呢，就是总是有办法能够经常听到的。好了，最后清唱一下寻常歌，我们这个小剧场就结束了哈。今天嗓子真的是劈了，现在唱歌好难听，没事啊，都不是事儿。预备起。桃花都去了，春秋都去了，最动情是梦中那一刻，长生长漂泊，负心负作客，年头年尾各自活，遍地又如何，春光又如何，纷纷求不得，索性不过是寻常人间事，左手寻常歌。行了吧，哎呀，现在小剧场没事儿，垮了不要紧，它只是个小剧场，过两天要去录跑男了，答应你们的 vlog 还没录。没事，有机会的哈。好了，那今天的小剧场就到这儿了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谢谢大家喜欢《长月烬明》，拜拜，拜拜。